宣导完就休息了哈，30分钟。谢谢我们英明的召集人的体贴，我也有感觉。好，谢谢。非常感谢杨琼一咨询，请署长。来，有请署长。署长。啊，委员好。看我手上这一张，看到吧？能不能请我请秘书拿一张给你哈，你看我眯眯眼哈，因为中午时间我们严肃讨论议题，但是轻松心情啊。这一张，根据我国最新的空污排放的这个数据 ，TDS 10.0显示，在固定污染源当中，排放量排名，细悬浮为例 ，PM 2.5 第一名哪里？请问署长？赵委员给我的资料是中钢。这里哪行的，你不用照我的资料。第二名，第二名，中火。第三名新达哦。是。那硫氧化物 SOX 第一名是哪里？中火。好，第二名是中钢，第三名是新达。氮氧化物 NOX 呢？第一名是哪里？中火。中火。第二名新达电厂，第三名中钢。署长，看到这个数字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在我们的主席台，我们英明的召集人，他那里也算我们这边。人民有呼吸新鲜空气的权利，这是一个有为政府必须一定要落实，这是民众的权利，对不对？是。没有呼吸新鲜空气，什么都不用讲了；没有健康的身体，什么都不用讲了。我相信在座各位，不是只有我们中部人，通通都一样。认同这个概念吧，署长。是，环境保护本来就是大家一起要努力。所以换句话说，中火不是假议题吧？它确实是有相当的污染量，没错。好，你有良心讲出这一点，中火是世界排碳第一名，所以中部人一直非常配合政府，而且积极在维护我们的空气。中央政府是不是应当跟地方政府大家合作？地方政府要跟中央政府一起合作，因为我们中华民国是同一个国家，对不对？是，这个不应当分中央跟地方嘛，对不对？是是，没错。所以既然点出了最严重的是中火，中部人生活怎么办？怎么办，署长？我想这个历史专家哦，没有。我跟委员报告，其实环境保护本来就大家一起努力，它排放也是事实，所以它本来就必须要改善。这个本来就必须要改善，应了署长你这句话，我真的一则一喜一则忧，忧的是确定是高污染，喜的是你认定它是一个高污染。所以既然认定了主题之后，我们继续来讨论，也就是中火测照案。环保署凭什么撤照我们台中市政府的照？请问凭什么？我想跟委员凭什么？我想跟委员报告，因为保护环境必要的啦，但是还是一切要依法执行。当然依法啊！是，来讲到法，我就等你署长这一句话。环保署是依照地方制度法第75条第二项来撤销台中市政府的裁处。既然肯定认定是地方自治的事实，但是环保署你在做这个事情的时候，你有两项重大的瑕疵。第一个，环保署在处分前没有报请行政院，这么大中部人650万名的生命都不是生命啊，可以就凭一个环保署就撤照啊？你自打嘴巴嘛！你既然认定是地方制度法，依照地方自治的一个精神，你报请行政院吗？请问，我想你报了没有？我想他是，请问有没有报？他是依照空污，请问你有没有报？请问有没有报？我依法，依你给台中市政府晚上六点半，可以晚上六
子欺负这种型，晚上六点半发一个公文撤照，你这么怕？你既然要撤照，你白天去撤啊？六点半我们还没有下班呢。为什么五点要你撤照？什么理由？这么恶质？请问有没有报行政院？我想我们撤照有没有报？你回答本席的问题。没有报。第一个重大瑕疵，第二个，你既然自己认定为地方自治的事实，你在中央对地方的处分这么大，都不用沟通啊？收到台电的文，两天马上电子公文，晚上六点半发了一个电子公文撤照，什么理由？什么理由？撤照的理由，你有跟当你要撤照以前？你有跟台中市政府去 talk 吗？有没有？其实他整个处分过程收到了一个台电的文，竟然可以两天在六点半的时间撤照，欺负台中650万人，中部地区人，哎，是安的吗？可以如此吗？我不相信中华民国是一个民主国家。可以这么二吧？可以如此吗？可以如此吗？尤其给社会大众说明清楚，今天是在台电依法去申诉，在我们的审议委员会，正在诉愿审议委员会诉愿当中的案子，环保署可以如此蛮干作为，欺负中部人。我讲台中市的处分，我在过程我们跟他提醒过很多次，有相关违法的疑虑。什么时候提醒？你当时我们都没有看公文啊。我们撤销的理由，我们也有。有中央撤销地方的行政处分，晚上六点半，这什么意思啊？叫人快哦。因为我们下班比较晚。叫人在哦，你下班比较晚，我跟你认定是你叫人在啊，署长。你是一个专业的人才，我很敬佩你，但是我觉得很讶异，怎么会容许做这样的事情？我真的很讶异。中部地区将近650万以上，大概670万的人口，新竹到嘉义，这一些人的生命怎么办？非常清楚告诉我们，刚刚你一一回答本席。这么严肃严重的议题，我都不忍心讲了。针对生命问题，肺腺癌第一名，全国第一名，你忍心吗？我们应该在诉愿委员会的过程当中，你可以由中央的行政裁处是想引导诉愿委员的裁决吗？你第二个更严肃，让所有的公务人员不知所措，依良心跟中央不一致，不依良心，对不起中部人。我们的公务人员这么努力，就像你讲的，六点半还在上班，就像你说的，你忍心叫我们地方的公务人员这么痛苦吗？我想保护环境的工作我们一定支持，但是更何况你是一个环保署，可以在全国有哪一个案子搞到公款嘛的？全国有哪一个案子是诉愿当中可以如此作为？晚上六点半，怕什么？怕什么？署长，我激动了一点，但是我真的不忍心。就像南投的县长说，他去7个公祭。5个肺腺癌，所以他去按铃申告。当你们听到这些的数字，我们中部地区是美得不得了，依法你们不依法，不可以这样欺负台中人。中部地区的人，我们希望大家做好邻居，把我们的空气弄好。中部人已经提供这么样的一个资源，为什么不疼惜我们一点？连一个基本人权，呼吸一口新鲜空气，还要这样蛮横作为，选民、市民、民众一定会告诉你们，你这样作为是错的。署长，
你要不要为中部地区7个公斤5个肺腺癌？你说句话吧，你今天做这样的行政裁处，你说句话吧。我想保护环境是一定要的，我们也一定是最优先，但是依法还是必须要的。刚刚你说、啊、没有报行政院呢、啊？刚刚你也说啊，你收到这个要裁处2天，你没有跟台中市政府再讨论呢、啊？这个裁罚本身就有违法的疑虑，所以我们才会做这个处。本席再请教你一句话，最后一句话，请问，当你听到7个公斤5个肺腺癌，你心里作何感想？请说，请说。我想民众的健康本来就是我们努力的一个重要的。那你怎么努力？我请问。所以我们做了很多努力，包括它的污染的减量，其实它是在改善。它是在改善，现况是如此，所以拜托你，依法是照顾台中是中部地区的人民。是，我想依法我们会努力来做。好，谢谢杨委员，谢谢署长。原来杨委员的轻松问政是这样啊。